老板，你好，请问需要点什么？来碗螺蛳粉。牛奶螺蛳粉，今天我们店里搞活动，这个龙虾尾就送你了，仅限今天哦。哦，谢谢老板娘。哦。老板娘，这面真是修弹有劲啊，这龙虾尾也是麻麻辣辣，好开胃啊。喜欢吃就好。第二天，老板娘，今天是什么情况？为什么虾尾都没有？你是看不起我吗？昨天跟您说过了，我们搞活动，而且仅限昨天。我不管，真假，今天也必须给我加。